好，看一下这个三米高渔网啊，这个小鱼人拉来走。不要急啊，慢慢来。哇，现在拉的这个是三米高的渔网啊。轻松下三米高渔网啊，一个渔网的话大概一分多钟就可以把它拉完。好，马上下完这个渔网，下完渔网之后，我们遥控器上呢有按键的哈，一键解钩，然后把遥控船开回来就可以了。看一下这个马力，来，小鱼打个招呼呀。好，船开回来就可以了哈。返航的时候注意一下，不要缠到渔网了哈。